黄瓜和西红柿可以一起吃吗？黄瓜和西红柿是不能一起吃的。如果把黄瓜和西红柿混在一起吃，那么黄瓜的营养价值就会大打折扣，无法实现黄瓜本身的价值。西红柿里面含有维生素 C 分解酶，这种分解酶会破坏其他蔬菜中的维生素 C。如果遇到含有丰富维生素 C 的蔬菜，黄瓜中含有的维生素 C 分解酶破坏性就越强，而恰好西红柿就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。若两种蔬菜混合在一起食用，那么从西红柿中摄取的维生素 C 就会被黄瓜中的分解酶给破坏掉。